这种东西留不下，你知道吗？也只有在数位相机可以存着。但是我觉得留下来是在脑海里面的那个印象，印象越深刻，你就会越想要再期待下一次的见面。这我自己在看到所有的，尤其是越来越熟悉的，什么歌迷也好，都已经都快要变朋友，我觉得自己会很有那种激动的感觉。好了，讲话越来越像张悬了，你知道吗？其实张人很喜欢讲其实给他讲道理。好，唱一首很可爱的阿美族的歌谣，对，大家有听过？我不知道这首歌是怎么讲的，我常常都是讲说阿美族的歌谣，阿美族很多歌都华一样回一样这样。那个唱歌的方式，说有这么多那么多那种歌词，可是又没有办法翻译什么意思。它其实就像那个 R&B 里面那种唱那种没有意思的，只是纯粹为了唱歌。中文也有啊，中文有什么啦啦啦啦，没有呀呀呀，太没意思。可是我们的祖先就会告诉我说，有些事情你没办法形容你内心的快乐或者你内心的难过的时候，你就一定要这样唱歌，对，他才有办法表达出你真的想要表达那一个激动那样的情绪，就无言可以形容的快乐或无言可以形容的感动。带来这首歌，那罗文。像周杰伦，一颗、两颗、三颗、四颗，望着天。带你去看原住民的星星，会吃香蕉的那种。希望大家在今天都很快乐。江董。我太多身份了，我没办法形容我自己是谁，又是偶像又是平民的，搞得自己好复杂。对，要讲一些非常现实的话。待会请来买我的 CD， 如果你有钱的话，最好是你家有那种64甲地的那种，最好一次给我买6张，66大顺。好，会加油的，我是楚明。
谢谢。